南斯妖精拥有极致的速度，是世界上跑得最快的人，连博尔特都要让他三分。我选蓝色妖精绝对能第一个到终点。英雄可以受委屈，但是你不能踩我的切尔西。蓝色的妖精算什么？红色风暴才是最强的。看我身穿红色战袍，脚踏金色切尔西。红色风暴拥有极致的力量，没有人是我的对手。切，五位男神你无二，都要在渣男身上找存在。我身穿蓝色战袍，脚踏金色切尔西，再配上我这死亡刘海，表姐，光气质这一块我就甩你180条街了。蓝色妖精才是 YYDS。区区蓝色妖精竟然敢看不起我红色风暴，那我们就比比谁先酷跑到终点。照样刺激，这让表姐见识一下什么是天下最极致的速度。第一关经典炸弹，只要往前跳有脚就行，保存复活点积蓄。二哥跳，保持好节奏也不会失误。你先表姐了，表姐你的速度也太慢了，我都到第二关了，你慢慢悠悠在第一关，不会连这么简单的酷跑都失误了吧？没有没有，这个酷跑简单到有脚就行，我怎么可能会失误呢？我跳，我跳啊！红色风暴真菜！不算不算，都怪你在那说话，干扰我跑酷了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哎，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蓝色妖精和红色风暴谁更厉害呢？接下来的四叶草方块酷跑，只要走两个方块的中间往前跳就行，轻轻松松。前面是 U 型酷跑，只有一颗真假，而且高低起伏大，还好我瘦。看表姐的话，我要挡住吧。做一个，哎，怎么掉下去了？我会卡住，哼，开玩笑，直接摆断跳上去，上面没有遮挡物，跳起来更简单。成功领先蓝色妖姬。可恶，刚才是我的键盘失灵了，跳跃不出来，就算失误了，我也能再超过表姐。别忘了，我可是有极致速度的。方块门酷跑，控制方块的高度和距离，控制好力度，避免被门框绊脚，这不就又追上表姐了？也是一模一样的酷跑，把握好节奏，不要乱。表姐看到我追上来，慌乱之中又带下虚空了。表姐，我又要反超你了！可恶，我那是让着你的。怎样，表姐？接下来我可不会再给你机会反超我了。向左跳，向右跳，左左右右。这关是炸的，慢慢来。要是没跳过去，就掉虚空了。好机会，直接加速冲过去！红色风暴给我力量！表姐，你直接冲到第四上去，不要命了？我是故意够呆的，这样就能够利用护盾直接冲过去的。极致的力量就是这么强的。可恶，臭表姐，你这是耍赖！嘿嘿，也没人规定跑酷不能这样跑啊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可不能学表姐，这样耍赖是不公平的。对，他红酷跑这里只能一步一步往前跳。又来到了二段跳酷跑，表姐先在我旁边。这关超过表姐，哎，怎么关键时候跳不上去？没机会了，小表妹，极致的速度果然没有极致的力量强，冲啊！表姐失误了，第一名还是我的，成功到达终点。不算不算，是我先到终点的。那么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红色风暴强还是蓝色妖精更强呢？